自莅临寒溪呢，森林人文瑞的《樱花季》。彷佛是一场时光的重温，又是一场心灵的洗礼。寒溪呢，这个美丽的地方，不仅拥有着壮丽的自然景观，更是樱花盛开的圣地。每逢春季，樱花如梦如幻，吸引着无数游人前来，包括我在内。在镇土区里，您可以先沉静身心，接着到八卦阵、四象阵以及两仪阵内，感受天地及空间方位不同的吉祥能量，调整身体磁场。由于每个人的体质与敏感程度均有不同，这是一种非常个人的微妙感受。即使您在当下并没有明显的感觉，但是沉静地伫立在宏伟的阵土中，依然可以在心里涌现幸福的充实感。被云遮住的神话传说。细说圣塔山群，神话与传说之境。圣塔山由玉山入西山、鹿林山、阿里山、柱山，在峰起海拔2663公尺高的主峰，圣塔山群成万马奔腾，由天而降之势，是神话最多的地方。邹族人尊称为圣山。邹族传说中的小米女神即住在圣塔山上。小塔山在登山图集上被称为圣观音峰，当地人尊称为大佛山。
巍然耸立于云间的圣塔山，充沛着无穷的天地灵气。在2000多公尺高的峭壁上，诉说着数不尽的神仙事迹。当您沿住石阶走上虹桥连接山顶的太极亭，有时在云雾浓密或山岚聚拢时，真有股来到仙境的感受。当然，最吸引人目光的还是虹桥两旁的福尔摩沙樱。一大片白色樱花在台湾很少见，搭配海拔2600以上的圣塔山群峰更有气势。登上虹桥后回头望的风景是一望无际的辽阔，有君临天下之感，彷佛拥有了整个世界。在更高处的太极亭中，我们以双手合十，向天的献上由衷的敬意，也向您传递最深的祝福。此时，您可以细细体会前方祈祷词里的一段话，也就是韩熙呢的向上苍祈祷词。再次莅临韩熙呢樱花季，让我感受到了大自然的奇妙与美丽，也让我更加珍惜生活中的每一个美好时刻。在这片宁静而美丽的土地上，我找到了心灵的寄托，带着满怀的感激与喜悦。我将这份美好的回忆永远珍藏在心中。